来讲，这个苗栗县是防止着青豆丁向北部生炭的一个风扇，所以苗栗县政府对付着青豆丁是真积极。今年伫个头份已经移除31只，啊，讲25号伫个苗栗的三湾第一届发现着青豆丁的影子，当时农民甲长尾并无抓到，苗栗县政府唔敢大意，已经委托着生态公司来调查，看这个青豆丁是毋是有炭开的现象。 一只真大只青豆丁，互民众抓伫手内，伊被抓的地点伫苗栗头份市的新华里，是当地青豆丁真接出现的地点。青豆丁是外来的物种，毋若正好青炭，加上无天敌，伫台湾已经造成生态危害。为了避免数量伤过头济，各地拢伫积极的防范。自从发现有青豆丁了后，为县府农业处到各乡里，拢有开始动作。当然是会吓一跳，因为。 没有见过啊，电视上有，我会通报啊。伫苗栗县今年12月总共通报2件青豆丁的踪影，一只伫头份被抓到，另外一只伫三湾，这嘛是三湾头一例。是讲这只青豆丁，敢若农友长尾尔无抓到。所以我们现在委托生态专业顾问公司，是不是这两个地点那个生态的一个主体是不是有关联性？ 农业处统计，伫2025年头份市总共处理31只青豆丁，即马伫三湾嘛发现有青豆丁，将委托专家调查讲，敢有族群扩散的可能。当时嘛提醒乡亲爱提高警觉，若是发现青豆丁，唔通甲提起掠，嘛唔通甲讲，赶紧通报乡公所配合县政府的防治，避免因形成更较稳定的族群，去危害到当地农作物甲环境。 Hello， 我是庄慧琪。想要抢先掌握最及时的新闻资讯吗？赶快订阅、按赞、开启小铃铛，锁定华视新闻 YouTube 频道。